你还再补一个6万块的大红包。啊，6万。亲爱的，别闹了，快开门啊。没闹，我妈说了不给红包不开门。你这就有点得寸进尺了，你信不信今天这个话我不接了？给他跪。你还威胁我，不接就不接。好，我现在就给我前女友打电话。想嫁我的女孩子多了去了。这个不同的劲的劲。老王，之前是我错了，我现在想娶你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嫁你奶奶个香蕉拔丝螺旋腿，我嫁给我也不会嫁给你。那你能先借我6万块钱吗？亲爱的，我跟你开玩笑呢，快开门。演戏呢，演戏呢，快开门，演戏呢，快开门。开玩笑，现在道歉吗？完了，看你是癞蛤蟆吞驴沟，自作自受。跟你说，这老娘的男的可多了去了，我在乎你一个。看好了啊。喂，球球。喂，蘑菇头，你愿意娶我吗？我愿意。好，那你现在过来，带着6万块的红包。就你也值6万？你快拉倒吧。我也只爱你一个，集市快到了，我们快走吧。牵着人家小手手。我觉得他俩长不了，没有感情基础。绝对。哪个伴娘跟我走？咻咻咻咻咻。短。陈翔6:30。